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简单的讲，在你专题过程，当你提到不管在文献探讨或者是在你的主要内容上写到商业分析工具的呈现的时候，这样一个表达是最多人写，可是说实在，大叔都不知道为什么你会这样写。大概你都会写一个4P 呢就一个括号，是哪一个作者啊？比如说这里是麦卡锡1960年提出来的4P，里面呢简单的可能是从维基百科或者是从商管的课本里面就把这一段抄录起来。那你也很遵守规定，因为呢，既然我们是直接引用的，所以我们加粗，看起来四平八稳。但是这个写完之后，你接下来就直接写到你自己运用这个工具产生的你自己的专题的结果了，对吧？有好几组是这样写。那这样的表达，大叔觉得很可惜。你只是把别人的东西抄完之后，接着就是你自己的。我的建议是，如果你要让评审知道你对这个工具在应用上的了解程度，你不妨是这样，把它调整一下，接下来写上这一段。好，例如你今天是要用4P 来进行这一个彩绘的一个园区4P 的分析。好，那你就会说，本专题你上面已经写了理论哦。本专题以4P 架构来分析园区的行销策略，并透过问卷分析，由到访的游客的偏好提出行销策略的建议。那这个时候你就是告诉评审，你很清楚知道4P 的工具怎么用，为什么你要用，用的结果是什么。在这里我们可以思考一下，那到底呢，我们是不是在引导孩子的过程都告诉他，你就是写一段理论课本呢，把文献结果抄出来，然后写你的结果就好。那我们就看到很多我们的专题作品呢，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突然间就跑出一个这样的东西来。中间最好去写一写你的论述的思考，这个是加深评审，让他们相信你对这个理论是了解的。好，接下来我们就逐一的简单的讲一讲，到底我们在专题里面用到的这些分析工具有哪些比较常出现的我们说可以改进的地方。第一个，我们用5例。5例呢，其实它是一个跟 SWOT 很接近的，是一个商业竞争分析工具、市场分析工具、市场竞争的分析工具。所以一般来讲，我们运用5例是在思考，到底呢，我们在这一个产业里面，我们的角色跟我们的竞争者之间，所以列出强弱势是一个指标。好，通常呢，议价能力这一边是指消费者或者供应商对于目标的议价能力强弱，是消费者、供应商对你，强弱是指对你。好，第三，你除了写原因之外，最好写强弱，不是现象而已，你最好直接告诉我们，你对这件事情的结论。好，第一个我们来看，在这里这个5例呢，看起来好像还可以，但是如果我们仔细一看，它是在做一个公共政策的分析。相同的公共政策到底需不需要5例？这个可以稍微思考一下。好，第二个我们就注意啦，看过去先不管它的里面各项的论述对不对，光看这里大叔圈起来的，这边写一个议价能力低，这边写一个高，那请问你到底是高还是低啊？另外，这里的资料来源，这里明明就是你专题的内容，你的资料来源也许应该写是本小组研究，你却写一个取自奇力商概第6章。大叔突然间一看是说，原来你里面所有的不管是什么考夫雷啦，或者是什么其他的内容，全部都是由这里来的吗？如果是这样，应该写在文献探讨。好，这个稍微留意一下。那当然这里它在内容上呢就有点怪，所谓的供应商议价能力呢，它是写来自农夫及符合本土化特色。大叔还看了半天看不懂，为什么来自农夫跟符合本土化特色跟来自供应商对我们的议价能力会有关？到底你要表达的是什么？这边消费者对我们议价能力的强弱，你写一个一般民众，这个可能未来都希望各位再稍微留意一下。那以这一个
结果也是买方的议价能力，你写的却是定价的问题，价格合理度的问题。啊，买方的议价能力是说消费者对我们到底有没有讨价还价的本事，可是你这里写的却是价格合理度高，价位偏高，价格合理度高，这是有相关的逻辑吗？好，另外在替代品的威胁，你写的一个是手摇饮业品牌众多，如果是手摇品牌饮业众多，应该就是你现有竞争者啊。好，你说大叔你会不会太吹毛求疵？对不起，大叔只是不小心看到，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 SWOT 分析。SWOT 分析呢，内部因素跟外部因素，这是两个不同的思考。SW 是内部 ，OT 是外部，很好分，跟你自己有关的，因为你跟你的竞争对手产生出来的，那就是内部。但是在这我们看到，你独家的引进日本的北海道恋人同步的自动化薄饼生产设备，你怎么会写在机会？那很显然是你的优势。如果因为有这个东西让你竞争力更好，好像这个呢留意一下。那这里呢更让大叔看不懂了。优势制作成本低，劣势价格高，除非你是故意呢抬高价格，要不然怎么一下子制作成本低，一下子价格高？因为手做，可是因为手做应该成本高，价格高，可是你在这里又说价格成本低，那到底是高还低？再来，我们讲 SWOT 的时候提到所谓的威胁，威胁呢是指外部因素，可是我们在这里看到它所列的都是竞争因素，就是内部因素。你跟其他的品牌，你跟其他的这一个不同的生物炭，你跟其他的竞争者，你却写在威胁啊，思考一下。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底呢，我们到底需不需要在我们专题里面用 SWOT， 需不需要用？第二个，注意 SW 是相对的优劣势，要考虑的是跟竞争者的关系。第三，常常发现的是错把 SW 当 OT。好，另外在 SWOT 的呈现上，各位刚刚已经知道，在一张图里面有箭头，通常代表是一个逻辑或者顺序。请问各位 ，SWOT 的4个项目，从 SW 到 O 到 T， 这4个项目里面，到底有没有 S 要先做才可以做 W，W 要做完才可以做 T？ 如果没有，那么显然你这个箭头呢是多的。通常我们 SWOT 是两两相对，应该用这种矩阵的方式会比较好。但是它有箭头的关系吗？有优势做完做劣势，劣势做完做机会，机会做完做威胁吗？通常我们会做2阶段，一种呢是先了解我们跟竞争对手相对的优劣势，然后再来观察整个环境带给我们相对的威胁跟机会，最后才产生出策略。所以在箭头的使用上，请务必小心。好，接下来比较好的一个专题论述，使用到 SWOT 是能够产生策略，很棒。我们有很多组，包含得奖作品，在做 SWOT 的过程中，都会导引到 SWOT 的策略形成。这我们一般来讲，你们可能会讲做矩阵分析，很好。可是我们仔细看，在 SWOT 的分析里面，我们通常都是会以每一个 S， 比如说 S1、S2、S3， 机会 O1、O2， 每两相对的要素去思考，在这2个环境的机会跟我们的优势，能够产生出怎么样的策略？记得哦，这边是你提出来的策略。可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例子，这边因市场较巧，的确在这里，竞争少在这里，这也许是我们的机会环境的问题。那优势呢？我们的房间较多，你没写，故能相较于同业扩大领先差距。注意，扩大领先差距不是你的策略，而是一个结果。好，这样各位了解意思吗？或者我们再看另外一个例子，另外有一组在这边做了1、2、3的优势分析，做了1、2、3的机会，得到1、2的
增长型策略，可不可以6个3个加3个得到2个的策略？可以。问题是，请问你推出节日优惠到底跟哪一个优势有关，哪一个机会有关？你没有写，大叔还是百思不得其解。比较好的写法是，这边呢会写 S1、S2、S3， 这边会写 O1、O2、O3， 然后你这一个策略很可能是 O1、S1 得到的一个结果，这是你自己提出来的。那再仔细看一次，打广告增加知名度到底是哪2个因素造成的？我们看不出来逻辑，就代表你在写的时候其实不是按照我们所提供的这个方法、这个工具它本身的逻辑来做的。这边可能你自己想一些策略，可是跟这2个是没有关。大叔到底要不要这么吹毛求疵？我们又不是在做研究所的报告。可是各位不要忘记了，你是透过这个竞赛来让自己成为高手。如果你可以知道自己的这些小缺失，我们再逐一改进，你越来就会越厉害。好，那么呢，各位再来思考一个问题。在专题中，我们常常用的 STP 跟4P。先问各位，在你已经发生的专题里面，你用这2个工具，注意哦，你是在描述现况，还是在建立新策略？问问自己，你是用 STP 跟4P 来描述你专题里面研究的对象，它的行销策略跟定位是什么？还是你准备建立一个新的行销策略，你用你自己的 STP 得到目标市场，得到定位，最后提出行销策略？先分清楚，分不清楚，你这2个工具可能会混淆。好，而 STP 却也是专题里面很多团队、很多组别用错的，而用错最多的就是市场区隔。以这一个例子来讲，他说市场区隔以13到30岁不等的观众为主。各位伙伴们再思考一下，市场区隔从教科书开始是这样告诉我们的吗？市场区隔变数是13岁到30岁吗？其实他写的不是市场区隔，他写的其实是目标市场。13到30岁是目标市场。好，然后他在目标市场里面写常观看 YouTube 的人。可以啊，你的目标市场可以设定为13到30岁常观看 YouTube 的人都是目标市场，可是你的区隔变数并不是写13到30岁。好，这是常见的问题，而底下几组都是类似的问题。市场区隔你可能写错了，至少你回来看看我们商管群的教科书到底是怎么写的。好，喜欢吃冰，社群媒体的使用，他把它放在市场区隔。好，那这一组市场区隔呢，他去强调他跟别人不同，做明显的市场区隔。很有趣啊，看起来是啊，我跟别人不同，做明显的市场区隔，是这样吗？这看起来是你4P 你的产品是你做了定位之后，是你得到你的目标市场做了定位之后产生4P，其中在产品策略上，你因为要跟别人不同，所以你做了产品上面的调整，而不是市场区隔。市场区隔的意义在哪里呢？待会我们可以看。好，那这一组呢，看起来比较接近他知道市场区隔的4大变数，其中我们是使用行为变数，行为变数是使用购买时机，很好。好，得到的购买时机是节庆、聚会、祭祀。问题是，你在这里选的你的变数是行为变数，可是你到 targeting 在目标市场选定的时候，你却跑出来的是人口变数，你用性别、年龄来做定位，看得清楚大叔讲的意思吗？好，本来 STP 从 S 到 T 到 P 是环环相扣的。好，那这一组城隍庙这一组呢，它的 STP 在区隔上还是一样落入了自己的观点，以自己的观点来写市场区隔。其实我们要思考，第一个，你到底需不需要 STP？ 你用它来干嘛？再来，STP 是行销策略的分析阶段的工具，
也就是说 STP 做完之后产生的结果叫定位。因为你做了市场定位，所以你知道你接下来的4P 应该怎么去做组合。好，那他当然希望能够透过 STP 取得特定市场的定位，这是我们的结果。可是它有专属的用法，要特别注意，而且它是一个方向性的，有顺序的。S 做完做 T，T 做完做 P。最后我们要注意图形的表达，要小心。其实我们的教科书告诉我们的是这样。区隔变数总共分作4大类，在地理因变数、在人口变数、在心理变数、在行为变数，各是什么？那你在区隔变数应该写的是，你在这个专题里面你所选的区隔变数大类是什么？区隔变数的小类是什么？那我们再统整一下，其实这里的区隔变数也常常是各位在设计问卷的样本组成，就是基本资料这一部分。你有没有想过你为什么要问性别？你有没有想过你为什么要年龄？你有没有想过你为什么要做学历？其中一个就是你要做行销策略的时候，你能够透过 STP 寻找出最适合的目标市场，因为你做了区隔。找出目标市场之后找定位，定位找完才可以设4P。你的问卷目的不是就这样吗？那当然，从这里就可以看出来，到底呢，为什么你问卷问这些问题？如果你问卷不知道问这些问题，你看看人口统计上不是就是你这里的基本资料吗？为什么你要问？好，大叔也希望你可以把这一些观点跟孩子多一点分享，让孩子可能在逻辑上，原来这些东西是这样。那在这一部分，我们最后一个来讲一下4C。那4C呢，我们就跟4P来做一个区隔。4P 是生产者的观点，是更早的行销策略组合。那当然，现在以我们高中职是以4P 为主，我们在考统测，4P 也几乎是必考。可是呢，随着行销观点的演进，后来有所谓的4C，4C 就特别注意了。4C 是消费者的观点，不是厂商的观点。那刚刚大叔讲过，在今年用到4C 的大概有10组，我没有很仔细的看，但是很可能全军覆没，也就是全部用错。这可能是一个比较大的挫折哈。不过没有什么，本来呢这里就很容易弄错，尤其是在4C 里面的 cost。我们的孩子最容易呢就是望文生义，看到 cost 就是成本。好，其实这里讲的并不是从定价观点的成本，这里讲的是从消费者观点的成本。好，我们来看看什么叫消费者观点的成本。我们先来看一下同学在专题里面写出来的。他说，在成本的部分呢，商品的高原创性制作成本高。好，注意他讲的是他的制作成本，厂商的制作成本，花费的心力就比较多，初期推广的成本也高，全部都是在讲厂商的成本观点。第二个成本，灯笼制作成本，采取一贯作业，不会被供应商，所以可以压低成本。你看他讲的都是商品的成本，每一个都讲商品的成本，顺便讲一讲定价。这个就讲到传统4P 啦。然后他把它放在 cost， 这个当然是有问题。好，接下来成本，提出很多优惠的方案，让客户安心。这是从消费者的观点看的成本吗？这里可能会比较接近。好，比较接近哦。那我们再来看这一组呢，同时把 cost 的定义都写出来了，相当好。我们就顺便看一下，他说这里的成本不是企业的生产成本，写得够清楚吧？或者不是4P 的 price， 对的，写得相当好，很完整。这里的成本是什么呢？我们应该去思考客户购买或消费我们商品，他所必须付出的成本，不只是定价过程，还包含客户在购买过程中支付的体力、时间、精神消费等等的，还有购买风险，都要包含进去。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今天呢，如果从消费者的角度来看，他去消费一个海鲜商品，吃一顿海鲜，那我们要考虑的就不是直接付出
这一个海鲜的价格，还包括他可能要去吃的过程中，他的油钱、他的时间，还有停车费。可是如果从厂商观点，他就要考虑，他要卖你这个100块的一碗的一个鱼汤，它的成本是多少？所以我们在4P 里面的 price 有所谓的成本加乘法，完全是厂商观点，但是从头到尾，我们的专题绝大部分讲到4C 的 cost 都是讲厂商观点的商品成本。可是这里是说，我们应该去思考，消费者为了消费我们的商品或者服务，因为他所必须支付的总成本的高低或者多寡，我们来设计一下，是不是有更好的行销策略来吸引他？其实它是一种行销策略的思考指引。那大叔另外举一个大叔在别的地方所用的教材，跟各位做 STP 跟到4C 的分享。STP 其实你所需要讲出来的就是你使用到哪些区隔变数就可以。4大变数你到底用哪些变数？例如你只用2大类，人口类你只用职业，心理类你只用价值。因为你选定了这一个变数，所以你在目标市场里面，所谓的人口职业类呢，你是设定在上班族跟学生；所谓的心理价值层面是讲求健康养生，所以加起来你的目标市场就是讲求健康养生的学生族跟上班族。各位这样懂我意思吗？这2个是环环相扣的。你这里选了什么样的变数，这里就会从这个切的饼里面去选出你特定的族群，这就是你的目标市场。最后再根据这个目标市场，把你自己企业的特性加进来。比如说，因为你的东西是有能力提供人家 CP 值高的，所以你是这样提供给你目标市场的这一群人，不只是讲求健康养生，而且是美味的一个早餐。好，这就是你特殊的定位。也因为你这样定位，往后做4P 的时候，价格怎么定，产品组合怎么定，通路怎么定，或者我们讲促销你怎么做，都是一个环环相扣的过程。好，最后我们在这一段休息之前再来讲一下，我们再举一个例子， 4P 跟4C 到底有什么不同？我们举这个例子呢，是一个有机早餐店。如果你从厂商观点讲产品，那么呢，这些生产者、厂商或者这个有机早餐店就去看一看隔壁的早餐店卖什么，他就卖什么。他可能卖铁板面，他可能卖汉堡。那既然是养生，所以我们说养生汉堡、养生铁板面套餐组合，这是他从他自己的产品角度。价格呢，他用的是成本加成，食材只能占3成，用粗的去做出定价。通路呢，反正在学校附近。促销呢，就是什么打卡送饮料、集点卡等等。好，注意，这里所提出来的是策略，这才是我们4P。可是4C呢，来哦，第一个消费者观点，你应该从消费者观点，到底你的消费者目标市场是谁？你的消费者喜欢什么？既然你知道他可能喜欢养生，所以你提出来的就是来养生套餐、健康套餐、有机套餐，你大概就不会去弄一个铁板面。好，第二个，价格是我们用错最多的。你要去考虑你的消费者为了来消费你的有机早餐，他要花费的成本是多少？所以你的策略，注意策略是说，我提供了电话订购，我提供了让他更便宜的去买到，所以我用养生套餐券，我提供的是免费停车购物。好，从这个观点，如果你从价格观点，你不会思考到停车购物，可是你从消费者的成本观点，以消费者为导向，你就会考虑到从成本的角度，你是要考虑你怎么能够节省消费者来消费你的商品所付出的代价。好，这是最容易错的。那其他呢，因为时间的关系，如果是以数位行销的观点，这个呢，我们未来如果还有其他机会，再来跟各位做那么详细的说明。因为我们最容易错的，各位会用的是4C，而4C里面会用的错最多的是成本。整体来讲要注意，4P或者4C
是在讲行销策略，你要提出来策略，就如同我们在做 SWOT 的策略分析，最后导出策略，你要写的是策略，而不是现象。好，最后我们简单来讲一讲商业逻辑。如果今天我们使用到这些工具，就如同一开始我们的评审团在复赛评审团要给各位建议的是，小心你这些工具使用上的先后逻辑。如果我们今天要分析一个个案，一开始一定对它做总体环境的分析，接下来会做产业竞争者的分析，我们用的是 SWOT 跟武力。如果你要提出服务满意度策略或者行销策略，你接下来会做的分析叫做行销策略分析，你可能会用 STP 或者你用 IPA。最后得到一个策略的制定，你的架构可能会用4P 或4C。也就是说，在顺序上来讲，我们传统的行销学上面的教科书告诉我们行销策略制定的3阶段，第一个是环境分析，第二个是策略规划，第三个才是组合。组合就是4P、4C 跟7P， 它是有顺序性的。好，所以如果把这一些的顺序性我们做一个简单的描述，就是从 PST 一直到4P 是做这样的呈现。那大叔刚刚也一开始讲，大叔很容易从目录里面看到各位的逻辑顺序。好，各位看一下，你的专题里面，如果你先写4P， 再写 PST， 再写 SWOT， 你个人会不会觉得很奇怪？好，再来表4表5，这当然是顺序，先写4P， 再写 STP， 这个逻辑会不会很怪？也许我们直接讲，你可能错用了。好，那像在这边也是一样的，这些都是一些可能我们从目录就可以看出来你逻辑错字的一种范例。那么在这个阶段的最后，就也请各位思考一下。一般来讲，我们在使用这些工具，通常是指，尤其是行销架构底下，新产品或服务开发上市时的行销策略制定。通常我们会从环境分析开始做 PST， 了解竞争者做 SWOT 或者武力，然后选定产品的目标市场，我们做 STP， 接着产生 P， 根据定位做行销策略。所以我们的顺序是这样，没问题哈。可是一开始我就问各位一个问题，你今天有没有可能把 STP 跟4P 是拿来做分析，分析现有你专题里面的对象，它的行销策略跟定位？如果第一个问题，我们要问的是 SWOT 可否用于 STP 之后？也就是说 STP 不是有4个向度吗？产品、价格、促销、通路。你有没有可能呢，是来作为我预定要得到的产品的这种包装组合 product， 它跟目前现有竞争者的产品透过 SWOT 来做强弱势分析，可不可以？大叔当然认为是可以啊，因为它是一个竞争者分析嘛，只是今天我们分析产品嘛，当然可以。可是这个时候它应该放哪里？好，第二个，如果你整个做的企划，你是在做一个创业就是还没开始开公司啦。好 ，STP 可不可以把它拿来当做我在选择我今天整体企业的定位，而不是产品定位哦。整体企业，例如你的早餐店，而不是指蛋饼哦。你的早餐店，你的定位，你当然一样可以透过 STP 来定啊。从 STP 告诉我们的所谓的变数的架构，区隔变数的架构，4个选定位，然后做目标市场选定，然后做定位，也是可以。这个时候它是不是应该放在更前面？好，所以请各位注意，这些工具的使用很可能在特定的范围，你可以有不同的应用，但是前提是你对这些工具，每一个工具到底用在哪里，要特别的去对它做了解。好，因此我们说图解你要正确使用。好，简单的讲，在这个时候呢，你用 SWOT 最好的图解方式呢，就是以这一种4个向度分别摆两对称会比较好。好，那这里我们就来看 STP， 那要小心你的市场定位、市场区隔，这里呢不要用错。那 STP 通常有方向性，大叔并不太建议
你在这边变成是一个 cycle， 一个循环。因为呢，如果我们从行销策略的观点，市场定位完之后是做4P， 而不是重新再来做市场区隔。可是，如果今天你想要呈现的是说，我们要很更精准的了解市场定位之后，接着再思考你的区隔变数要不要调整，你的目标市场要不要调整，然后再做一次定位，在里面呢不断的做循环，也说得通。可是你要注意你用在哪里。好，接下来这一个很显然是错字。其实4P 大家都不会用错，但是底下的2个4P 全用错。用错在哪里？仔细看，用错在哪里？好，他用错了箭头。到底我们是哪一本教科书告诉我们4P 产品要先做，产品做完做价格，价格做完做通路，通路做完做促销？如果没有，请问你这一个箭头，这里还是个循环呢？那究竟你要表达的是什么？相同的5例也一样。5例呢，最典型的是1+4，中间1个，旁边4个。但是5例有没有这一种逻辑相关啊？5例有没有不止逻辑相关，还变成一个循环啊？没有，没有的话，请你要小心，不要误用。组织图也不要乱画，我们就安安分分的画就可以了。好，这是呢，在这一个阶段给各位做的提醒。